很努力的美白，结果被导演这样拍一次，我就回到了我的原型，回到了原点。好 ，OK 了，来了，创作曲一点。今天来拍的 MD 呢，是号称在新专辑里面唯一的情歌，叫《旧情歌》。往自己的内心探索的时候，发现说我以前都是写着那些疗伤情歌，反而到了现在就发现我好像长大了，回头去看看那些感情，并不会再带着任何的遗憾。我谢谢这位曾经带给我快乐和爱的这个人，但我也祝福他这样子。我就想说，是时候我为这段感情写一首真正浪漫的情歌。这首歌就献给你们曾经觉得 he or she is the one 但不是 the one。 再次邀请了黄东平导演拍这支 MV。 今天从头到尾旧情歌就一直在不停的循环，我发现这首歌真的是可以一直播一直播，偶尔你可以当作背景音乐，偶尔你突然间听到那首歌，你自己会鼻酸，我自己也有鼻酸过。那就希望大家会喜欢我们的这首歌，然后还有喜欢我们的 MV。 耶、yeah! 拍完了。